我今天呢刷这个爽剧刷的正爽，笑得咯啦嘎啦的，然后一低头，哎呦，发现这孩子，你瞧这眼神，我的天呐呢，感觉我老公在我身边埋了个监视器，不是2个。哎，被我发现了，他也不躲了，拿铁还拿屁股撅他。你是怕你妹暴露的太明显吗？好，我叫你盯着我，哎，我手机我也不看了，来看墙上，看墙上，看这是啥？这是苍蝇吗？啊，这是抽你们的鞭子。